听说咖啡里有致癌物，看这句话就知道，这肯定又是一场标题党的狂欢。那大家可能就要问了，像瑞幸、星巴克等59款咖啡中检出致癌物丙烯酰胺，这个丙烯酰胺到底是什么呢？我先给大家下一个结论啊，其实对于咖啡中的丙烯酰胺来说，只要你不是每一天都要喝500公斤，那就不用担心什么健康风险。这是哪位妃子啊？咖啡。其实啊，丙烯酰胺它是美拉德反应的产物，咖啡里面的丙烯酰胺其实含量真的不算多，一般只有几十 ppb， 而像薯片、方便面之类的油炸食品里面啊，那丙烯酰胺的含量动辄就能达到上千个 ppb。这是什么概念呢？也就是说，你日常炒个菜、煎个蛋或者烤个面包，里面的丙烯酰胺含量就有可能要完爆咖啡。我再来说说2A 级致癌物到底是啥意思？这是 WHO 下属的国际癌症研究机构对致癌物做的一个分级。这个分级啊，其实基于的是致癌可能性的高低，而2A 级的意思就是目前的致癌证据强度还不够，也就是说啊，它根本就不确定是否是致癌物。如果你想尽可能减少丙烯酰胺的摄入啊，那推荐的做法应该是尽量少吃煎炸类食品，特别是煎炸的淀粉类食物。如果大家有其他想要我进行科学测评的美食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我是钱程，一个讲科学的技术型吃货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